一辈子这一套就够用了。来，第一层盒子，钳子、锤子、米尺、螺丝刀，各种各样型号的头，还有各种密六角的头。第二层盒子，尖嘴钳、扳手、美工刀，2套平口十字花螺丝刀，还送20个膨胀螺丝。第三层就太多家庭没有这个了，电钻、充电座，看人家这配件全了。趁现在拼多多大促，吉米工具箱只要9.9块就能抢回家，数量有限，心动的赶紧点击链接购买吧。